即个风台号全台湾22个县市拢宣布停班停课，通机场是真侪航班嘛受到影响。早起8点是统计拢总是取消132个航班。另外，即个永安渔港昨暗头嘛发生有钓鱼的人要转来即个海岸边线即个受困，好在是成功救援脱困。通机场航空公司柜台头前有不少旅客当日办理报到的手续和行李托运，也有人准备登机。三都市风台侵扰台湾，全台湾22个县市都宣布停班停课，不少旅客烦恼风台扰乱行程，随时都在注意动态。在关注那个台风的动向，台风的动向啊，是啊，我们都有在注意看，因为它在南部，基本上北部没有问题。跑道顶面，飞行机排队起飞。虽然天气阁有出日，依然有不少航班受到影响。根据通机场初二透早8点的统计，客货机入境取消65班，出境取消67班，计共取消航班132班。入境航班总共取消65班，其中客机51班，货机14班。那出境部分总共取消67班，其中客机51班，货机16班。另外，虽然风台也未正式登陆，初一暗头啊，永安渔港南堤也发生钓鱼的民众要回来上岸时，无法度爬起来，吊伫泊岸下骹，紧急求助。立即派遣人员前往，并协同永安消防分队，利用救生装备及延伸梯实施救援，成功将男子救援上岸。海华巡逻队表示，目前已经发布海上陆上风台警报，会对看海影的民众、甲钓鱼的民众，可劝因离开，也提醒民众唔通家己走入去禁止或者是限制的公告区域。若经过可劝，无爱走的人，会按照灾害防救法，搜证函送主管机关裁决，相关罚25万。记者综合报道。